亲爱的全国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准时收看《亿万大赢家》，我是大家的好朋友黄世明，为你做现场。今天是礼拜五，首先祝大家周末愉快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想大家会吓一跳，昨天创新高，今天迅速的拉回，因为美股是下跌的，美股下跌当然会牵连到台股。另外外资啊，在昨天期货是大减码，以至于大家信心还是不存在，但是外资在昨天是买超159亿，所以这个盘不会马上就挂掉，今天反而是拉回找标的买点。那当然这也是一个换手，因为昨天啊，今天我们可以看到一下，看一下今天开的是转折的两点低盘，这算是弱势盘，但是在贵买上它还是涨的。我昨天有跟你讲，贵买是指标，贵买还是持续上涨。贵买上涨，你不用担心。贵买今天反而是开高，震荡走高。那这种盘呢，基本上今天回撤破一万五，那其目的还是在守一万五，因为你从这个12629开始上来以后啊，沿路的上来。12629上来，虽然有适当的休息，这里盘整，那遇到利空，礼拜一下来，我就跟你讲，礼拜一是不是政治性利空，你就要做多，哦，你不要做空，这里不能做空啊，然后就沿路上去，包括昨天拉回也很正常，因为昨天开得太高，美股大涨，它开得太高，筹码要变成要换手，你看昨天的换手量，这个是换手量。因为昨天假如外资大卖的话，他期货先达到他多头的避险先卖嘛，但是他现货的部分还是在加码。好，那当然昨天也有这个 MSCI 的这个，前天有 MSCI， 昨天有 MSCI 的调整嘛，哈，好，那前天呢，然后这里就直接攻上去，美股大涨。那今天回撤，今天 K 线是红的。你要注意，今天 K 线是红的，所以为什么这是开盘开低嘛？开低以后往上攻嘛，开低往上攻嘛，所以它 K 线还是红的 ，K 线是红的。那这个今天是礼拜五，预估今天晚上的美股还是下跌。我们看一下神乎其技首选数出来，但是小道琼是跌了53点。小道琼是跌53点，这个无所谓，哦，你看昨天也是小道琼也是跌了，哦，那这个行情怎么看？我们可以很简单的看到一个事实，就是它还是趋势向上的多头，你不要去做空，趋势向上个股表现，因为这两天人气回笼了嘛，那只要是买超在高档修正而已，就 MACD 而言还是在多头，它没有香蕉向下。它假如香蕉向下变成黑的，这个像这个就是转空嘛，那这里转多了嘛，还没有转空嘛，那投信还是昨天投信也是买超啊，哦，那外资也是买超，所以这里要直接下去不容易。我跟你讲，做到过年绝对没有问题，好，做到过年，你看哦，它这个另外呢，这个贵买的这一部分呢，特别的强。你看，它连上影线都没有。昨天有上影线嘛？你昨天这个是不是上影线？它贵买没有上影线，今天更强，今天直接攻上去。所以市场变成两个市场两样情啊！哦，所以说你这里就是短小精干。我跟你讲过嘛，到一万五以上一定要找业绩股。你不能说用12629那种观念去，只要抢跌越深越好的那种股票，因为到了一万五是一个，就看你在哦，哦，这里就是一个门槛嘛，这里上去一定要找业绩好的股票，所以今天业绩好的股票只要有利多，它就会拉到涨停板，所以这题材股很重要。那我们先来讲 IP， 我昨天有跟你讲，四星我出掉了嘛，3661。我出掉了，这个涨不动了，这个等到以后再讲。昨天我就出掉了嘛，这个四星出掉了。那这一波以来，你看我们这样沿路的上来，四星昨天把它出掉，出得好，出得妙，
你看今天就爬不上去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另外一档，这一档股票也是我沿路跟大家讲的，沿路的上来，沿路的上来，那另外一档就是创意，创意基本上也是一样，我们还是细报的，创意还是细报，昨天涨九块钱嘛，昨天也是上影线很长，这一档股票我四百多块就跟大家介绍过，沿路的介绍上来，这里不抢，它的整理，因为这个整理所以它不会大跌。反而大跌的时候要小心，现在目前3443还没有迈向，所以你看它今天还是很强哦，再创新高哦、喔、有没有看到，还是再创新高哦、喔、一样股票两样情，四星下跌，今天涨一点点，创意，创意你今天不注意你会被洗掉，因为今天打到五日线，五日线是在740嘛，你一跌破五日线你会怕，就看到四星昨天那样跌，你会怕？不用怕，我有没有跟你讲细爆？对不对？这个细爆嘛，你不用担心嘛，这个不用担心哦。我这个725还在加码呢，涨势再起还在加码呢，所以这一波我还是看好 IP 的部分，就看好创意，还有一个叫做 IP 的智研，哦，智研也一样。你看哈，我拿智研给大家看一下，哦，创意之外就是 IP 就是智研嘛，智研。3035还有行情，昨天还创造到182块，还是细爆3035，今天又上来了，这个还没有了。你看以前我做资源说101块做到300多块，300多块我就跟你讲这个不能买了，这里会下来，看沿路的下来，是不是下来了？哦，这个是资源，那资源现在又上去了，这个股票就是一个循环的道理。你知道这个循环的道理以后，你在股票市场就很容易赚到钱，不然的话，股票市场真的要赚钱啊，还真不容易耶，真的不容易啊。我常常讲过，一个门缝里面求生存嘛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 ABF 这一块 ，ABF 这一块我一直跟你讲什么，就是三档股票，哪三档？这个南电。这个我们都还续报了，昨天有拉到涨停板，我没有卖。南电代号8046，阿伯也不会，还没有卖哦，还持续往上攻，有没有看到？指股续报，我上面还在加码呢，有没有创新高？这是南电，南电的部分228我还在加码，228还在2258还在加码，对不对？258嘛，在加码。11月25号，我还加码上去，所以再来就是星星一样看好细胞3037，这个一样细胞，好，那另外的这个景硕这一次比较强，好，景硕这一次比较强，景硕昨天呢，昨天大涨，跳高大涨，这表示还没有结束嘛，就细胞，好，看涨细胞，这个代号是这个3189。跨买133，快要封闭昨天的这个高价，昨天是133.5嘛，现在133嘛，会封闭。这个仔细看涨，因为 ABF 整个行情不会那么简单的结束。外资对这个所谓的新兴外资看300的，这个都是我很早就跟你讲的，不是今天才讲的嘞，还在买进呢，对不对？你看。这个就是我们讲的 ABF 三雄跟 IP， 因为这个是整个族群的。那 IP 的部分，我四星我已经出掉 ，N31我不用买，有些股票太高，价位太高，我是不会买了，因为说老实话，投资人也不见得有那么多钱，也不见得有那么多钱。那另外一档股票，我想你长期收看我的节目的人，美食我已经出掉了，1795，好，我已经出掉了哈。我出掉了哈，这个出掉了就不谈了。那我昨天是不是有跟你讲一档股票？你不记不记得？叫做1513的中兴电，还有行情，这个缺电概念股，这个还有行情。今天呢，好，缺电这个报纸出来了，这个台积电的刘德英讲，他很忧心五年后会电不够。那因为中兴电有飙到这个
台电的大160亿的大单，所以今天的中兴建表现得很好，拉到涨停板，这是1513。哎，我不是今天才讲嘞，这一档股票不好做，中兴建工二会员大涨，盘中还拉到涨停板，拉到涨停板。好，那你这一档股票，我在这个很早就跟大家介绍了，55块。就是11月21号跟大家公开的介绍这一档股票，有机会55块，好，55块开始，好，22号继续买，好，有没有看到底部进场不赢也难，蓄势待攻，好，24号、25号持续看涨，啊，续报，好，26号，26号礼拜天，礼拜28号开始涨了。58.5块，29号没有涨，啊，这个很弱。我说这个是底部，然后30号，中兴电，我跟你讲这个大赚了哈，30号继续涨，昨天，今天早上，1513涨停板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我每天讲的，我从底部一路跟你讲到现在。要有耐性去等它，我是买来等它涨停板。今天一定很多人又有中兴电的啦，因为刘德英讲的，包括华晨，我不是雅力也不错，华晨1519，这个有带动唱，这个就比较没有那么力道，没有那么大。为什么？因为1513飙到这个台电的这个160亿的工程，所以你看它的业绩。它已经慢慢出来，业绩越来越好了嘛。哦，你看这里还看不出来。哦，我们来看1513。你看哦，它业绩在1.15、1.12，它跟去年比起来说好很多，尤其是赚3.6块，电的东西赚3.6块算很多了，有的电都还在赔钱呢，太阳能那个都还在赔钱，那个不能买。赔钱的股票，我跟你讲，1万5千点以上，就是业绩股有题材的股票在表现。像我前几天跟你讲的广宇啊，今天也拉到涨停板，有没有？我前几天跟你讲的广宇啊，来，我拿给你看，有没有30.05块买进的广宇，转单效应，今天拉到涨停板，工二会员涨停板 VIP， 好，2328。今天也拉到涨停板，我不是讲涨停板的老师，我是不小心涨停板的。我买的股票就是这样，很温吞。或许你认为温吞，但是它就是会涨，慢慢拉上来。我也跟你讲过，15000以上的股票是不同哦。像我前波讲的这个棋子6180，这个还会涨啊，6180，这个还会涨呢。为什么会涨？我们很简单，赚7块多，它业绩越来越好，2.81、1.4、2.97，好啊，以它这样子业绩来讲，这个越来越好，它还有业外收入，这个也是我很早就跟你讲了。它在黑的时候，我们要买黑不追红，我喜欢买黑不追红。另外。我想你也一定认为说啊，这一档股票也没有什么。广基8050，今天也涨。我说这个慢慢会涨，为什么？啊，这股票就像了呀，看它的业绩啊，赚7.23块，赚7.23块才70几块，本利比10倍，它还有第三季、第四季还没有算呢。你看第四季它怎么样？它是赚2.1块，你有1.43块，毛利率这样跳，哎，一跳两跳三跳嘞，对不对？你把它看一看，但是它又有业外的收入，哦，这个广基这工业电脑，它跟去年比起来，你看看，是倍数成长啊。这是工业电脑里面的广基，哎，也是游戏软体也可以讲，工业电脑的广基。这是我精选出来，就是说，它确实有获利，
我们来把它买进。那裕隆的话，今天有拉回没有关系，2201，今天拉回，那股票哪里有一直涨的？今天就拉回嘛，拉回有什么关系？我们45.5块63.7块买进的，啊，这个法人都没有跑啊，没有跑，它跌下来反而是好，但是它上档压力会比较大一点啊，这个还是看涨，对不对？还是看涨，是63.7块再加码上去。股票是这样子啊，我做股票跟一般的老师不太一样，就是说。一般的老师哦，都是在讲涨停板，因为现在流行涨停板，你知道吗？某公涨停板也看参戏，但是那个是假象嘛，那是假象，因为他追涨停板嘛。3454，这个我往早都跟你讲啊，我这早都跟你讲啊，你今晚在咧讲，这安控的，这早都跟你讲啊。哦，现在大家都在讲这些股票，安控这些股票。不然就讲完品的那一些啦，不然就讲这华星光之类的，那都太慢了。你现在你看今天涨的股票，今天股票是跌，涨的股票就是我那些常常在讲的股票，包括我常跟你讲沪顶8261，有没有？这是鸿海集团的，对不对？台办5425。今天比较没有人，但是这个鸿海集团的附顶那就不错，所以买对股票涨翻天，买错股票就没明天了。哦，这一波以来我跟大家讲过的一些股票啊，我想你常常看我的节目应该知道，这一波很多股票都是涨得不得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现在不能买这些股票，因为有些涨过头了。哦，10月25号我就拿这一张给你看，叫做抢红包连体作战，跌神稳难，包括神准。3558，我跟你讲说不要再追了，有没有？不要追了，有没有问题？3592，这些都现在暂时就不要追，好，因为在高档了。星星 OK， 细爆；创意 OK， 细爆；金刚这个不能追，哈。那么优勤这个也不能追，宝瑞这个还 OK。有些股票我们就是这样一档一档的跟大家来讲，啊。那么所谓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嘛。好的工具能够解决你做股票的烦恼，对不对？你股票说老实话，2000多档你怎么做？像我这 AI 金头脑里面，我们拿来看 AI 金头脑精选标股，哦，这些都是我的股票啦，我这个都弄在这边也不会骗人啦。这个自选股啊，你看今天虽然指数是跌的，我的股票是涨的嘞，我的股票很多人是还涨到涨停板嘞。这个叫做中兴电呐，是不是涨停板？对不对？我昨天也讲，前天跟你讲这一档股票，还有很多股票啊，这个陆续的都会涨上来，包括了广基，对不对？景硕、新兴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会涨上来的股票。那今天的这个启基啊，启基就不用担心，这个还有行情，这个都还有行情，那就是快、很准、智能决策系统。AI 金头脑操作没烦恼，决策系统地表最强的神器，我本来都有送的，哦，因为我有跟你讲送到11月30号，哦，那旧会员没话讲，人家本来就有，我继续送，新会员没关系，我找好从里面找好股票给你做，里面真的股票好多，我们每天你看把它打开，智能选股，每天就是拿最新的，这12月份的，我们就拿12月份的给你。12月份的，今天12月2号，他马上有一些股票，像今天广宇、中兴电有没有？这个都是我在节目中常讲的，包括以盛，这个都拉上来了。广宇今天达到涨停板，对不对？鸿海今天也拉上来，中兴电也拉到涨停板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从里面找出来给你啊，我不今天才讲这两档股票哦，对不对？所以。这个东西你不用担心，你我不送你没关系，哦。那期货的部分，我因为期货哦，它比较特殊，哦，我为了扩大服务啊，期货的部分呢，我会扩大服务，哦，比如说我期货的部分就是每天哦，我会准备这个盘前稿，盘前稿就是把昨天的整个状况掌握了以后，那根据 CDP 我来猜测哦，今天最高的压力会到15000，最低14850。
估计在这边，结果到14842，哦，那么高点在14959，那没关系，因为这个美股跌多嘛，涨少嘛，小道琼下跌嘛，外资减码多单嘛，预估开低在14850附近嘛，哦，这个我很早就预估好了。每天就剩下这个给你哦，所以说股票期货买一送一。现在的投资朋友，你真的想赚钱，行情不会这样结束的。我跟你讲，行情哪里有这样结束的？不可能。这个行情至少看到这边了，年限嘛。因为怎么样，国安基金套牢赔了4000多亿了，然后不是国安基金，那劳健基金、劳保基金了，那国安基金会退场，等到过年后。甚至不要过年前，他就会退场，他没有赔嘛，他台积电也没有赔啊，所以这个行情，国安基金退场反而好，那么谁在解套？所谓的这个劳退基金在解套，投信在解套，外资，美国涨他就买，美国跌他就卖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你好好的跟我做，我们股票期货买一送一，我们真的是赠送。该送的我都会送，该打折的我都会打折，就看不起卡，没探钱做回来。想要赚钱的投资朋友一起来，我们祝大家这个操作顺利。我们等一下再回到节目的现场。摩尔坚持用心选股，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。从大盘技术面、基本面到筹码面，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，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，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，唯有摩尔名闻遐迩。Do you want more? Welcome to more. 欢迎来电02-2394-6168 2394-6168。摩尔坚持用心选股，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。从大盘技术面、基本面到筹码面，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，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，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，唯有摩尔名闻遐迩。Do you want more? Welcome to more. 欢迎来电02-2394-6168 2394-6168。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。我们每天一大早啊，期货的就会花这个 CDB 的操作，这是外资昨天的成本，他昨天出掉了。那这里会达到14881以下找买点，所以你看哦，很简单，你看14881附近就是一个买点，你看是不是？所以这种行要怎么做？我一大早特别会员的部分，8点36分花的，8点37。台指期14850做多，台指期14开盘的时候14850做多，上去100点，是不是？那你上去就把它卖掉，出一半，上去就出一半，哦，出一半，哦，14850多单下出一半，另出一半嘛，对不对？那另外的一般会14875到14881附近试价做多，哦，你看这个下来是不是在这边？14875到14881附近，你看你打到这边它就上去，打到这边它就上去，但是这个赚的比较少，14850那个赚的比较多。你看，那我为了扩大服务啊，盘中盘前稿要发给你，给你每天先参考，高低点都很清楚哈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神乎其技。好，金无多功链，身随四时船，快很准。AI 金头脑操作没烦恼，捷特系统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股票期货买一送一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下个礼拜七，把手续办好，一起来打拼。我带你做，不管期货好，股票也罢，我们一起来。我们祝大家操作顺利，赚大钱。谢谢各位，再见，拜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